小孩感冒咳嗽吃什么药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杨林，西安交通大学第2附属医院儿科主任医师。其实家长都是觉得是不是有一个药能把这所有的症状解决掉呢？其实从我们临床上来说是不大可能的，就是一个简单的感冒咳嗽，我们叫上呼吸道感染，每个孩子都不一样，有的孩子是以流涕为主，有的孩子是以咳嗽为主，有的孩子是以发热为主，所以在不同的时候我们可能选择的药物不一样。你像他如果流鼻涕啊、卡他样症状比较重的时候，我们可能就会用一些像那个曼芬黄那敏之类的这种药物缓解流涕。那如果他流涕的症状、卡他症状不重的话，以咳嗽为主的话，那我们可能会用一点像咳嗽类的药物啊，这些的有中药也有西药。如果有发热的话，那可能要配一点退热的药物，所以这个很难一概而论的。对。